又买新盲盒了，是3丽鸥的豆豆小猫糖胶毛绒，6个基础款无隐藏，一起开拆。库洛米是俏皮的缅因猫，香芋子的配色看起来真的好米，背后还有小尾巴，想把宝宝疼在手心上。玉桂狗是好奇的起司猫，蓝白配色就是玉桂狗的舒适区，颜色清新又好看。美乐蒂是温柔的金吉拉，看起来软软糯糯的，真的想一口一个吃掉。布丁狗是调皮的金渐层，2只不同颜色的猫耳朵，看起来真的很好肉啊。帕恰狗是优雅的布偶，薄荷绿的配色真的是配度满分。宝宝的脸也好甜，太喜欢了。Kitty 是可爱的英短，头顶上还有立体的蝴蝶结，真的太可爱了。而且自带挂绳，可以挂在包包上带出门，每一只宝宝都设计得很可爱，真的被宝宝们萌化了。又买新盲盒了，是3丽鸥的天使花园毛绒盲盒，一共6个常规款无隐藏，开拆。花园天使美乐蒂，白色的玫瑰头饰真的很梦幻，背后还有小翅膀，宝宝还是新鲜耶，华丽的花架风真的美爆了。校园天使美乐蒂，委屈巴巴的小脸蛋，做工细节真的很到位，甜度满分。花园天使库洛米，背后一样有小翅膀，甜酷风说的就是你俩。舞会天使美乐蒂，蜜儿的造型真的好美，戴上蕾丝发带，穿上漂亮的小裙子，美美的参加舞会。校园天使库洛米，穿着宽松的外套，刺绣的 OK 绷带，校园风真的太乖了。舞会天使库洛米，太喜欢这种重工的设计了，双蛋真的幸福了。酷妈美妈真的不要放过这个系列。又买新盲盒了，是线条小狗缤纷日常毛绒盲盒，一共有6个款式，一起来看看实物长什么样吧。是封面款甜蜜咖啡师，复古棕色的咖啡制服，搭配一顶小帽子，真的很可爱呀。封面款白巧甜品师，配色真的很像一个草莓蛋糕，宝宝的脸真的好甜，还有一点厨师帽，小白和小金毛就是天下第一好。草莓宝宝，粉粉嫩嫩的，满满少女心呀，宝宝脸上怎么还有一滴泪，真的被萌晕了。海盐宝宝，手上拿着小白抱枕，粉蓝不愧是公认的 CP 色。夏日菠萝包，宝宝怎么是一个菠萝头？哈哈哈，好清爽的穿搭。泥青夏椰姨，穿着性感草裙的小白，头套是一颗大椰子，好适合夏天带去海边，自带挂扣可以挂在包包上。被小狗包围的一天真的太幸福热。前段时间刷到这个3丽鸥植绒系列，一眼就心动住了，一口气直接端盒。没有隐藏款，每个都好好看，迫不及待来开箱看看吧。第一个就拆到了我最爱的 Hello Kitty， 粉粉嫩嫩，我好爱，底座是磁吸的。第二个抽到了美乐蒂，宝宝的脸真的好可爱。比爱诺小羊，花小兔，玉桂狗，库洛米，布丁狗，帕恰狗，底部可以磁吸，蛮有意思的。前段时间刷到这个玩具总动员的新盲盒，直接全款拿下。在网上看了一下攻略，自己试一试摇盒。巴斯光年摇起来有塑料壳的感觉，重量是倒数第2重的。喜欢巴斯光年的宝有福了，脚底细节加分，头部和身体都是可以转动的，而且个头很大呀。这个很重，断层的重，感觉是草莓熊。植绒质地还蛮好看的。这一个感觉里面有配件，是牧羊女，重量偏中等。这个摇起来感觉像根棍子左右晃动，是可爱的3眼仔，重量和牧羊女差不多。这个蛮轻的，是胡迪呀。前端最轻的来了，手感和胡迪有点像。这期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又买新盲盒了，是库洛米校园日记糖胶毛绒盲盒，一共6个常规，1个隐藏，开拆。是封面款粉白库洛米，连眼珠子也是粉色星星，粉白真的很甜美啊，真的戳到我心巴上了。藏蓝库洛米是经典的红蓝校服配色，居然是隐藏款。香芋子和库洛米真的绝配啊，紫色的星星眼，立体的蝴蝶结头饰，真的太喜欢这个配色了。暖黄库洛米像海盐味的柠檬汽水，
摩卡库洛米，像甜甜的太妃糖。我巧库洛米是最近很流行的配色，每一只的配色都好好看。兔妈真的不要放过这个系列呀！又买新盲盒了，是半鱼人生日大快乐系列手办盲盒，一共6个常规款加1个隐藏。开！高热量披萨，宝宝你看起来好好吃呀！一口一个丑鱼披萨，哈哈哈，真的太可爱了。鲷鱼烧，老婆饼里没老婆，但鲷鱼烧里真有鱼。这呆萌的表情，真的想一口一个。导弹丝带，2个被丝带缠绕晕了的宝宝，尊宿可怜，哈哈哈。幸福天妇罗，这能够化成一条故事的鱼。甜蜜气氛组，让你的派对永不冷场。封面款快乐全记录，拍下你最美的样子。虽然没有抽到隐藏款，但是每一只丑鱼宝宝都超可爱。鱼妈真的不要拆一套超可爱的毛绒盲盒，是关于天气的主题，一共6个基础款加1个隐藏。开！是可爱的多云宝宝，毛茸茸的，太可爱了，手感很舒服。小配件可以拆下来随意替换。闭上眼睛，眼皮上有可爱的涂鸦。进入睡眠的宝宝，闪电宝宝。3花的造型真的可爱数了，背后有蝴蝶结，可以挂在包包上带出门。闭上眼睛睡觉觉。雨天宝宝，这个配色好清新，宝宝闭眼睡觉了。彩虹宝宝，粉粉嫩嫩的好可爱。星空宝宝，戴着眼罩抱着小枕头，宝宝准备睡觉了。晴天宝宝，背着小挎包，配色活力满满。每天根据天气带不同的宝宝出门，心情也美美的。